各位听众大家好，我是朱爱明，继续给大家播讲漫谈美国史。我们接着来讲黑船事件。那么黑船事件发生的时候，正是近代日本处于前所未有的危机关头，外交上出现危机，那么内部呢，幕府将军病重，具有权威的领导者出现了空缺。那么将军的长子德川家祥不仅缺乏政治经验，而且长期患有癫痫病，闭门独居，根本没有办法替代他患病的父亲继任将军而成为幕府的有力领导者。在这种情况下，自然就会出现从德川家族中寻找能够替代将军的有力候补者的呼声。于是呢，德川齐昭就成为了唯一的候选者。6月14日佩里离开日本之后，幕府内部就出现了启用德川齐昭为海防参议的呼声。先前呢，持最强硬意见的户川、大久保等3位监察官就联名提出了这个建议。阿部正弘呢，把这个建议就提交给了幕府进行讨论，但是也遇到了强烈的反对。反对者们认为不应该启用曾经受到幕府将军怀疑并且被强令隐居的人物。那么阿部正弘呢，在6月16日就把这个问题提交到了老中会进行讨论。那么老中会里3位老中表示赞成，但是唯一的一位老中松平忠优表示反对。他认为德川齐昭恢复权力之后，很有可能对之前反对他的人进行报复。那么他的这种意见也让之前支持德川齐昭的人改变了看法。在这样的情况下，阿部正弘就强行打断了老中会议，并且强硬地表示了他支持德川齐昭担任海防参议的意见。在阿部正弘的强势压迫之下，这个提议呢就进入了提交将军裁决的阶段。不过这个时候将军病重，根本没有办法给出答复。6月22日，幕府将军德川家庆去世。那么继任将军的德川家祥的确需要一个辅佐者，所以当天越前辅警藩主松平庆永就给阿部正弘去信，建议任命德川齐昭作为辅佐者。那么阿部正弘得到了松平庆永的支持之后，决心尽力地说服幕府内部。经过多方的努力，幕府在7月3日向德川齐昭就发出了要求他担任海防参议的任命。德川齐昭这个时候53岁，已经不年轻了，但他本人仍然是精力充沛，而且呢信心满满。启用他的事情也受到了当时一批大名和日本知识阶层的欢迎。像日本强藩岛津藩的藩主岛津骑兵就对德川齐昭的付出表示支持，所以启用德川齐昭是当时日本上下有识之士都充满希望的一个举措。尤其当日本的国威遭到佩里的蹂躏之后，很多人希望德川齐昭能够带来改变。这个时候呢，当佩里离开浦河港之后，幕府的幕僚们就开始商讨佩里再次到来的对策。那么佩里所递交的美国国书也被翻译成日文，在幕府的高层中得到了传阅。很快呢，幕府高层就开始形成有关佩里再次到来时的对策的基本框架。然后阿部正弘呢就去见德川齐昭，希望能够争取到齐昭的支持。那么幕府的意见和以前基本相同，日美之间军事力量悬殊，这是明白无疑的事情，因此必须避免战争。所以建议从原先分配给荷兰的贸易品种中分出一半，和美国进行贸易。但是德川齐昭对于这个建议提出了异议，他认为一旦允许和美国进行交易，那么美国方面就会进一步提出其他难以满足的要求。另外，如果把日本对荷兰的输出品减少一半，也会引起荷兰方面的不满，而美国人也不会就此罢休，还会进一步要求。即使开始时在长期进行贸易，可是过不了多久，美国人还是会来江户，终将引发战争。德川齐昭认为这次和以往不同，他认为美方已经充分了解了日本的情况，战争的结果将不堪设想，所以无论如何也要按照祖宗的严格规定，不应该和美方进行任何的贸易。那幕府这边呢，又提出了第二个方案。方案的大致内容是这样的，说日本战力不足，这是无法掩盖的事实，所以呢，日方应该采取磨蹭战术，就是并不给出明确的说法，也不立刻拒绝，尽可能的避免做出明确的回答，从而争取时间，能够加强武备，乃至最后有能力拒绝交易。那么这个拖延的时长呢，被定成5年或者是10年之后。
那么德川齐昭认为这是唯一可以接受的方案，就这样德川齐昭就拒绝了幕府所提出的有限贸易的第一个方案，把拖延答复的第二个方案作为不得已的选择而接受了。他的目的就在于要阻止日本和美国的通商交易。不过最后呢，德川齐昭也加了补充，他说他对于幕府所处的困境可以理解，但他本人是反对和外国交易的，因为这是违背了祖宗的法规，所以不与他商议则已，和他商议他只能给出否定的答案。6月23日，幕府内部再次开会商讨应付外国使节来日的办法。他们打算像上次通告佩里那样，通过在长崎的荷兰商馆馆长向美国递交回信，把将军病逝作为拖延答复的理由。这也是德川齐昭的主意。于是刚刚上任的长崎奉行水野忠德就带着幕府的回信赶赴长崎。9月25日，把这封回信交给了荷兰商馆的馆长。佩里呢，是在次年的1月份在琉球看到了复信的抄件，自然是不予理睬。那么幕府方面呢，也事先考虑了美方如果不接受日方答复时的对策。他们主要考虑的情况有几个。那么第一呢，是佩里在日本内海的防备尚未完成的时候已经到来了。如果佩里入侵日本内海，那么幕府将怎么办？还有一种情况呢，就是其他的西方国家听到日本接收美国国书之后，也向日本派出使节，那这样的情况发生又怎么办？6月26日，幕府呢广泛的征集意见书，这是一种前所未有的举措。这个举措呢，就让幕府以下的各级官员、知识界，甚至是江户的平民百姓都踊跃地提出自己的建议。据说当时提交上来的建议书达到了800份之多。那么从意见书里我们可以看到，当时在幕府负责海防的官员内部，他的意见是不统一的。勘定方主张可以和外国进行有限的贸易，但同时呢，也主张必须加紧的巩固海防，希望能够尽早的解决这个问题。那么也有人认为根本没有办法在来年春天美国使节到来之前就完成加强海防的计划，所以主张应以稳妥为主，以不丧失国威为宗旨，并且可以接受一些条件，比如保护那些因为船难的漂流民，但是对于贸易、开港、和亲这些条约难以接受，应该委婉地拒绝美方的要求，只有当对方不接受的时候才进入到实质的谈判。这种方案呢，还是以拖延的战术来争取加强海防的时间。同时呢，同一贸易的条件是要让美国向西方各国宣布美国将垄断日本的对外贸易，并且主张通过荷兰把这个结果在长崎告诉美方。他的目的是在于既避免了和美国开战，但同时呢，要让美国和西方诸国产生矛盾，从而避免让日方独立承担美方的压力。那么幕府武官们的意见中呢，有一部分人认为，为了争取加强海防的时间，可以通过荷兰向美国提出要求，推迟1-2年再做答复。这也是后来幕府实际采用的办法。而且武官中呢，还有极为激进的强硬派，主张立刻拒绝美国的要求，如果美方不接受，就以武力驱逐之。那么从众多的意见里我们可以看到，幕府内部的多数意见是倾向于拒绝美国要求，但是考虑到日本海防薄弱的这个现实，那么主流意见呢，认为应该把日方的表态最少推迟到明年春天。面对这样的情况，刚刚上任参与海防的德川齐昭就做出了大胆的挑战。7月8日，他向幕府的阁僚提交了10条内容的备忘录。7月10日，他又提出了自己更详细主张的建言书。他将原先的拖延方案置之不顾，那么要求幕府接受他一贯的更为强硬的主张，也就是向日本国内发出总动员令，做出立刻就要开战的姿态。那么在对外关系上则采取温和的态度，也就是内战外和的策略。德川齐昭呢，他主张对日本国内发布攘夷的号令，目的是防止万一发生战争的时候，日本国内全面溃败。他想加强日本国内的忧患意识，促进国防建设。对外呢，在和西洋各国进行外交谈判的时候，应该是以避免战争作为宗旨。除了提出这样的大局主张之外，德川齐昭呢还给出了很多具体的方案，比如说鼓励学习火枪术，从荷兰购入军舰、汽船以及大炮，增加火枪的数量，加紧训练，提拔民间的可用之才。当然，德川齐昭的这些具体建议
也只是汇集了日本以往的海防论的主要内容，并没有给出特别的新意。那么就在幕府的内部还在争论的时候，又发生了新的外交事件，这就是俄国的使节来了。俄国在接到美国向日本派出使节的情报之后，在1852年5月就做出了向中国以及日本派出使节的决定。9年前就提出这个计划的俄国的海军中将将军普加廷被选为使节，他的使命呢是获得俄国商船在中国港口靠岸的许可，以及和日本进行签订投商条约的谈判。俄国政府对他还有特别的要求，在与日本交涉的时候要留意美国，避免对日本人采取有恶意的态度，只能以谈判与和平的途径达到预期的理想目的。普加廷呢，在10月份带着沙皇俄国的皇帝尼古拉一世给日本天皇的书信，就从圣彼得湾出发了。他本来应该率领着由4艘船只组成的舰队，但他是先于旗舰帕拉达号出发去英国，在那里购入了蒸汽船，并把它改造成军舰，并把它命名为东方号。那普加廷呢，就在英国等待他旗舰的到来，但是因为旗舰帕拉达号在途中遇上风暴需要修理，最终普加廷是1853年1月才从英国出发。最终呢，俄国舰队到达日本的时间是落后于本来是后来才出发的佩里舰队。那么因为实际的情况，俄国方面访问日本的计划也做了改动。改动之后的计划是这样的：俄国舰队首先访问日本对外宣布的正式的外交窗口长崎，这个时候暂不交换国家元首的国书，只是向日本的长崎奉行递交说明书，同时呢，递交俄国外务大臣给日本的书信，以求获得对俄方意图的谅解，然后再提出允许使节前往江户的要求。那么除了通商之外，还加上了划定国界这个重要的课题。普加廷到达长崎湾的时候已经是8月21日了。第二天呢，挂着俄国国旗的4艘军舰就驶入了长崎港。长崎奉行大泽定宅随即前来查明来意，并且立刻向江户进行了通报。这个紧急情况送达江户的时候已经是27日了。那幕府方面一面开会讨论此事，一面向长崎奉行发出了训令，通知他接受俄国的国书，同时呢，告诉俄方日方将通过荷兰商馆的馆长做出答复，要求俄国舰队立刻离开日本。幕府这个时候的反应完全是按照之前商议的方案进行的。那么普加廷在江户的训令送到长崎之前，就已经估计到答复将被推后，所以他直接命令俄国舰队驶向江户。那么面对俄国舰队的这种擅自行动，在德川幕府的下属官员中，赞同有限贸易的呼声再次就占了上风。首先提出这个建议的是筒井正宪，他再次指出了西洋各国军事优势远在日本之上，他驳斥了拒绝贸易、用武力驱逐外国船只的观点。他认为在日本的国力恢复之前，应该同意和美国以及俄国两国间的贸易，以此来拒绝其他国家提出的同类要求。那么也有人建议同意和俄国通商，但是以此来拒绝美方的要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当时幕府中的有识之士，他们首先考虑的是避战，然后想要利用西洋各国之间的矛盾，减少让步。那么面对这样的趋势，德川齐昭当时挺身而出，坚决反对。在此之前的8月3日，他已经提出了建议书，主张幕府发布攘夷的总动员令。那么这个时候呢，他再次给阿部正弘写信，反驳了筒井正宪的意见。齐昭甚至以辞职来威胁幕府。那么如果德川齐昭辞职的话，那么对于正处在内外危机之中的德川幕府来说，会让他在世人面前权威扫地。所以呢，阿部正弘极力的挽留德川齐昭，然后他就委托齐昭起草拖延已久的总动员令草案，他自己也起草了一份文稿，并请德川齐昭过目修改。那么这份命令书呢，主张就是推迟回答，将交易的念头彻底的斩断。但是呢，当阿部正弘把德川齐昭的建议书交给幕府讨论的时候，却遭到了幕府官员强烈的反对。进行有限贸易的呼声仍然很高。那么因为将军换代的仪式典礼非常的繁忙，这件事情被一时的搁置下来。再次进行讨论的时候，已经是1个月之后，9月13日了。那么在重新召开的讨论会议上，筒井正宪首先宣读了阿部正弘和德川齐昭所拟就的文稿，
然后逐一就是否同意发布大号令，也就是总动员令这件事情，征询各方的意见。那么意见的发表还没有结束的时候，俄国的国书就已经送到了江户，所以呢，会议就立刻开始围绕如何应对俄国的问题展开了讨论。那么俄国的国书中讨论了2件事情，首先呢，要求确定两国的疆界，其次表示应该允许俄国船只进入到日本港口，并且允许进行贸易。那么幕府这边因为讨论迟迟给不出答复，那么蒲家廷这边他担心像上次俄国使节访问日本一样，回复被无限期的拖延，所以呢，他于8月24日、9月1日先后2次催促日本幕府答复。他拒绝以荷兰商馆馆长作为中介的回答方式，并且暗示他将率领舰队驶向江户。与此同时呢，幕府内部所召开的讨论会议上有2个议题，一个是如何应对俄国的问题，一个是颁布全国性的大号令的问题。那么在争论之中呢，大号令的问题被搁置了，有关俄国的问题的讨论则有了进展。对于俄方所提出的要求，通商的问题或许并不是那么急迫，但是有关国境线的问题，谈判已经无法回避了。阿部正弘在10月5日表示打算正式答复俄国，并且把方案提交给幕府讨论。接着呢，在10月8日决定向长崎派出迎接的使节，主要的负责人呢是筒井正宪。在回复信里，幕府仍然采取的是拖延战术，一方面呢，缓和有可能来自于俄方的愤怒，但同时暗示将来是有可能和俄国进行贸易的。那么拖延的理由是幕府将军刚刚逝世，很多事情还需要处理。这个时候对于幕府来说，最大的问题是幕府内部的意见不统一，幕府官员和德川齐昭之间的政策对立始终无法得到解决，而且因为俄国的问题迫在眉睫，反对德川齐昭的人生怕大号令会给对俄国的答复产生不利的影响，所以就提出大号令不仅要应对美国，也应该和给俄国的答复不相矛盾，所以应该用有限的贸易放开来换取时间。那么鉴于这种情况，德川齐昭就正式表明了自己要辞职的这种意向，来进行胁迫。那么德川齐昭的这个举动是否有效果呢？关于这方面的情况，我们下一集